让世界参加啊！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。我一直没有跟你说实话，这才是我应该有的样子。她是你妈，我晓得你们关系不好。你还好吗？你妈妈事情今天顺便啊。哎，勇儿，年龄也不小了，我娶个媳妇儿噻。平时忙都忙不赢，哪有时间成家啊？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美丽的咪咪小姐上场。你啥子？你不要吵咋办？我这个样子是为了耍好朋友的，难道认为我是个怪物啊？不要喊我李勇了，我叫李婉婷。